国民党10个人数8减长的侦办，主席朱立伦顶礼拜嘛号召民众冲入去集会游行法的禁制区包围8减。内政部是表示讲会全力来执法。国民党的立委谢龙介是批评讲内政部长刘世芳指挥办案，也毋过刘世芳是强调讲集会游行法的主管机关就是内政部，一切是依法来处理。 国民党主席朱立伦17调集党公职到北京外口，声援涉嫌伪造文书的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如锦如等人，毋但总入去集会禁制区，佮杀到尾限。内政部长刘世芳表态讲，全力执法。胡南阳指讲，这是算政治的忠孝。对此，刘世芳重新强调是依法办案，并且强调集会游行法的主管机关就是内政部。朱立伦主席到这个北检前面去这个抗议，集会游行不得在左列地区的以及周边范围举行的话，包括有总统府、行政院、司法院、考试院以及各级法院。那写在的是第6条，第29条里面有提到，集会游行经该主管机关命令解散而不解散，仍继续举行，经禁止而不遵从的话，有首谋这几个字。个人一向尊重公正的司法。 但如果政治力介入，扭曲了司法，选择性的办案，我们是毫无畏惧。难道集体犯错就可以颠倒是非吗？国民党若再继续全党舔违法，一定会让人民唾弃。检调最近侦办罢免联署疑似造假的案，林爷捌提出讲，若被修正选罢法的第98条之2，处罚4人联署伪造联署的行为是害到家己人。不过中选会驳回讲，新法生效进前所送入来的罢免案，拢适用旧法，若伪造联署的责任，尊重执法机关。目前我们受理的都是在2月19号之前。 也就是新法生效之前送进来的这个罢免案，所以不管是任何阶段，一路到底都是适用旧法的规定，不可能来分段适用新旧法。修法这个之前，当时是没有刑法是没有这个订立处罚。 伪造联署的相关的刑罚规定，那么当然就不适用现在选罢法98条之2。他现在才出来说明整个法律适用关系，我觉得太晚了。李进勇也讲到讲，若遵选罢法规定甲刑法有法律竞合适用的问题，譬如讲过身的人联署或者是伪造联署，代表涉嫌犯罪行为，应该由司法机关依法侦办，并不是选务机关会当负责的范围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